亲爱的弟兄姊妹平安，在基督里问候大家。那这一次在巴拉圭这一系列的信息有一个总的主题，叫做属天的福分。所有的信息呢都是从使徒行传里面出来的啊，所以副标题叫使徒行传研读。那大家知不知道使徒行传呢其实有一节特别特别重要的经文，是使徒行传的要节啊，最关键最核心的那一节，它贯穿整个使徒行传。那么也就是使徒行传的第一章第八节，主耶稣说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所以这句话主耶稣在讲什么？主耶稣在讲说，我给你们的使命是你们靠着自己的能力无法完成的，除非你们得着圣灵的能力。当你们带着圣灵的能力一路走出去的时候，你们就能完成我的使命，你们就能为我做荣耀的见证。但是如果你们没有圣灵的能力，那么其实你们无力来面对这个抵挡你们的时代。我们在现在截止到为止，我们已经讲了三堂信息，前面的两堂加今天晚上第三堂信息。你看我们这三堂信息当中，无论我们讲到这个瘸腿的得医治啊，被冤枉、被攻击、被抓到监牢里、打上了木狗还能有喜乐、还能称颂赞美神，或者是今天一讲到3000人、5000人信主，所有的这些圣经的经文，它背后都有一个共同点，这个共同点就是圣灵的能力。它是一种超越了苦难、超越了罪恶、超越了魔鬼的一种能力，这种能力叫做圣灵的能力。所以今天晚上第三堂的信息的主题叫做软弱中的能力。能力是圣灵的能力，但是软弱是我们每一个人生命的本相。好像你来看使徒行传第二章啊，彼得也好，这些门徒也好，好像很威风，对不对？好厉害啊，好棒啊，一讲到3000人、5000人信主。你去看使徒行传，哇，他们这个医治有病的啊，这个瘸腿的、瞎眼的啊，连死人都能复活呀，他们行了好多的神迹啊，他们一讲到人心就向神回转，好多好多的人回转归向神。其实原因就是因为他们得着了圣灵的能力。但你如果来单独来看这些门徒的本相，你就发现其实他们每一个门徒都非常的软弱，包括这个大使徒彼得在内。我常常很喜欢讲说我很喜欢彼得啊，因为彼得的性格很像山东人，看起来很刚强啊，脾气很急躁啊，这个人家说这个怎么想就怎么说。其实你们不明白，山东人是不想就说，说了以后再想啊。你们觉得彼得是这样吗？彼得讲话是不经过大脑的啊，你看起来他好厉害，哇，主耶稣，我就跟你同死我也愿意，众人都离弃你，我彼得总不会，哇，讲到这个好厉害。可是主耶稣被抓的时候他三次不认主，非常的软弱。你不要只看一个三次不认主的彼得，弟兄姊妹，主耶稣的门徒没有一个不软弱的啊，这个叫做树倒猢狲散。主耶稣被抓的时候那些门徒全都跑掉了，他们害怕极了，除了一个约翰在十字架下陪着主耶稣，其他的门徒没有一个陪着主的。但是约翰也不见得他的信心有多么伟大，每一个门徒你都很清楚地看见他们的软弱。使徒行传将这群门徒称作是什么？没有学问的小民。那意思就是今天我们讲叫草根的，对不对啊？台湾人叫什么？下里巴人，是叫小老百姓啊，就是这一种人嘛。你说他们有什么能力？他们是属于最低的社会阶层，他们也没有读什么书，也没有什么学问。可是就是这群人，这群前不久还三次否认主，还被十字架吓得东躲西藏的这一群软弱的门徒，突然之间就站起来见证说耶稣基督复活了，
突然之间就带着能力去领人归主，去医病，去赶鬼，去做很多很多奇妙的事。那背后就只有一个原因，就是他们得着了圣灵的能力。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一个遇到的故事啊，说一个年轻人来到海滩啊，就发现这个潮水啊把很多海星给打到了那个沙滩上，那个太阳就晒得很厉害啊，很快那些海星就会死掉，就会臭掉。哎，这个时候海滩上呢就有一个老人家，很善良的老人家，他就拿起那个海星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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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海里面扔。然后那个年轻人就对那个老人家说啊，老人家，你做这件事有什么意义呢？这么多的海星你能救几个呢？啊，老人家说，好像我做的没有意义，但对那个得救的海星是很有意义的啊。这个故事你们都听过吗？啊，很常见的一个故事。但我今天给你讲这个故事的另外一个版本，这个版本是我的师母告诉我的。他当年呢是做留学生工作的，你们知道早年的时候大量的中国的留学生是去啊加拿大跟美国，去到北美。你们巴拉圭有没有留学生啊？比较少哈，北美就很多。其实这么多年一直都是大量的留学生去到北美去读书啊，加拿大、美国。那么他的负担，当年神给他的使命就是做留学生的工作，但是他做得非常的辛苦啊。那个年代啊，这些留学生出来真的很多的罪性，很多的软弱。我就记得他跟我讲两个故事啊，就记忆特别深刻。第一呢，他就说有一次他请这些留学生来家里吃饭，他给他们煮饭啊，结果把饭都做好了，他去厨房切了一盘水果，等他端着水果从厨房里走出来，那帮留学生那帮孩子把饭全给吃光了，没有人等他，他很难过。后来又发生一件更可怕的事，这一群的孩子当中有一个人确诊得了艾滋病，结果这一群的孩子所有的都跑去医院体检。你知道为什么？你可以想象他们的关系多么混乱。这就是那个年代他服侍的那群留学生，所以他非常的痛苦，非常的绝望。他就跟神祷告，他说，神啊，这么一群年轻人心里这么刚硬，我能救他们吗？我能为他们做什么呢？我这么软弱的一个女子，我能够改变他们的生命吗？可是在祷告的时候，神就给他看到了刚刚我讲到的这个故事的那一幅图像，然后神就对他讲说，你知不知道其实现在你还有另外一个选择，不是一个一个的把海星往海里扔，是你跪下来祷告，等候圣灵的浪潮涌上来的时候，所有的海星就都得救了。所以那个时候他在他侍奉的早期就学到一个很重要的功课，不是依靠势力，不是依靠才能，唯靠耶和华的灵方能成事。能够让人悔改，能够让人生命改变的，永远都是圣灵的能力，不是我们的爱心有多伟大，我们的口才有多棒，我们多有智慧多聪明，我们能够做什么，归根结底是圣灵做了改变人生命的工作，圣灵才是我们的能力之源。弟兄姊妹，你看在过去这些年当中，因着疫情，我们真的很真实地看到这个时代的软弱。其实不光是从疫情，最近这么多年普世的教会都在越来越软弱，你们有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其实普世的教会，无论是什么教会，什么族裔的教会，教会在这个时代当中，无论是我们被逼迫患难打压，或者是我们自己随从世俗，我们自己守不住真理，我们自己不出去传福音不宣教，我们自己被魔鬼攻击，整个教会其实是在一个越来越退后，越来越冷淡，越来越软弱的光景当中。今天我们看到西人的教会，我不知道你们在南美洲看到一种什么样的景象，
我们在北美洲，包括在欧洲，我们看到的西人的教会已经越来越没有人了，白人的教会啊，已经就这个时代，如果白人的教会他还很兴旺，很多人敬拜传福音，绝对是凤毛麟角，有神格外恩典的。相当大量的白人的教会开始越来越少人去聚会，开始我们俗称叫做老猫三两只，就是剩一群老人家在那里，越来越老了啊。有一间教会，他的牧师说他每一个礼拜差不多都要主持安息礼拜啊，到了最后这一群老人家全部回到天父那里去，教会就关门了，没有人了，没有年轻人了已经。那华人教会其实我们看到这些年在一个往上走，一个兴旺的过程当中，但是华人教会会不会也步白人教会的后尘，我觉得是一个很大的危机。他们今天所面对的这些问题，其实我们很可能早早晚晚都要去面对。整个的这种在末后世代当中教会的软弱、教会的退后、冷淡、不冷不热，这就是一种趋势。疫情只不过是加深了这种趋势而已。在疫情期间，我们都没有实体的聚会了，弟兄姊妹都回到家里了。你就发现当你回到家以后，后来他们有一个弟兄他跟我分享，我觉得他讲的特别有道理。他说在家里看着电脑敬拜，他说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最大的问题是我可以控制神，而不是在实体敬拜当中让神来掌管我的生命。你知道他这句话意思是什么吗？就是我想听我就可以听，我不想听我就可以静音，然后我如果要看一个崇拜的视频，我倍进，我快播1.5倍或者2倍啊，一个半小时的聚会我45分钟搞定。你看你在控制神呢，对不对？然后你知道我这个疫情早期的时候，我讲到很挣扎啊，这个常常疫情很多教会请我讲布道会都是透过电脑嘛，那时候大家又没有那种这个习惯怎么去用这个 Zoom 这种软件，哎呦，那时候真的很搅扰我。我在这里这个热血沸腾的传讲布道的信息，我就看着那些没有关了视频的人，有的在那里吃饭，有的在那里在那个跑步机上跑步，然后用一个鼻孔对住他的那个镜头，然后那个鼻孔忽大忽小，忽大忽小，哗哗哗哗哗，哇！我最后真的讲不下去，我说拜托，你要跑步跑步，你把镜头关上好不好？你这样真的让我忘词儿了，就是这种软弱。可是你就发现，那个只是刚刚开始的情况。当我们不回到教会聚会了以后，最后造成严重的后果，就是基督徒跟神的关系、跟人的关系都越来越疏远，我们越来越冷淡。结果到了疫情结束以后，我们要把人招回来，回不来了。好多的弟兄姊妹就失踪了，就回不来了，就随流失去了。这个希伯来书所说的，就随流失去了。啊，那么在疫情之后，其实也有人进到教会里面来。但是你们有没有意识到，我不知道你们在南美的教会，我们在北美的教会，我就观察到一种现象，疫情之后很多人不回来，又来了很多新人，但是来了的这些新朋友往往带着很大的问题来到教会寻求帮助的啊，有病的，特别是精神疾病的，忧郁症、精神分裂的等等这些情况啊，这种严重的家庭的问题、婚姻的问题，他们是来教会求助的，给教会带来很大的重担，啊，这是疫情之后的这种情况。而且疫情之后，我们就看到教会的这种基督徒的这种生命的光景啊，很多的病出来了，啊，疫情之后大爆发，你们有没有观察到癌症的爆发啊，中风的爆发啊，各种各样的免疫系统的疾病，很多奇奇怪怪的病。以前我们都觉得很多，比如中风都是应该60、70岁、70、80岁的人中风，现在40岁的人就中风，癌症更不用说，现在20多岁、30岁、40岁的人就癌症，而且一检查出来就是末期，就要面对死亡。
啊，很多的这种问题，免疫系统的问题，我自己也有这些免疫系统的问题。我原来一直搞不清为什么是这样，医生也查不出问题了。好几年，我最近上网查一些资料，才发现现在越来越多的人指出，这其实就是免疫系统的问题，是免疫系统遭到破坏，很多身体的这种各种各样奇怪的病症就冒出来，身体的软弱，啊，心灵上的软弱，这个今天非常常见的大量的就是这种精神心理的疾病。而且更可怕的是孩子们青少年这一代的忧郁症啊、焦虑症啊、自杀啊。可能在南美你们很幸福哈，南美整个的我觉得南美的这种氛围就是大家都挺开心的，这种幸福感比较高啊。在北美这些好的大学，最好的那些大学基本上每年都差不多都会听到自杀的案例，因为他要维持他的好的这种大学的这种他的这个水准，他一定是要求很高的啊。那么在这种压力之下就会有孩子去自杀，承受不住压力。那这个时代的年轻人也就是很脆弱啊，所以这种情况我们在北美都非常的常见，各种各样的问题。然后教会呢，教会整个的走在一种冷淡的一种光景当中。就是现在我们在对教会的领袖来讲，弟兄姊妹他们肯在礼拜天乖乖地坐在那里做礼拜，我们就已经满足了。我们现在都已经不敢要求弟兄姊妹你要去传福音呐、啊，你要带人信主啊，你要为主做见证啊，我们都不敢讲这个了。人家能乖乖地坐在那里做礼拜已经够给你面子了啊！你看这种软弱的光景，因为很多人人家还不来做礼拜呢。很多基督徒现在连礼拜天守主日都做不到，都不来，一忙一有事，孩子要打球，要干，要小提琴，要钢琴，就不来了。他自己的生意一忙一有事，他就不来做礼拜了。所以你就看到这种软弱的光景告诉我们说，我们现在的教会得了一场大病，很严重的病，我们失去了能力。所以在教会当中我们常常很难看到圣灵的能力，但是我们常常看见人的软弱。现在当我们再来看使徒行传第二章五旬节圣灵降临的场景的时候，这个对我们来讲就好像神话一样。你能够去想象这是真实在历史当中发生的事情吗？突然之间他们就有了圣灵的能力了，突然之间这些人就可以讲方言，用不同的语言去传福音，然后彼得一讲到几千人几千人的信主，然后当他们出去的时候神迹奇事随着他们。这个今天对我们这些基督徒来讲，这一幕一幕的场景基本上是让我们觉得很难去想象难以相信的一幅场景。但是今天弟兄姊妹在啊，我们特别是我们这些所谓比较传统的福音派的教会里面，今天我们来讲圣灵，讲圣灵的能力，其实它现在越来越成为一种禁忌，是一个很敏感的话题。你们有没有意识到啊？你们教会平常敢不敢讲圣灵？会不会鼓励大家追求圣灵的能力啊？就今天我在这个教会当中我就看到，其实我们有两种非常不好的极端的倾向。一种呢是追求圣灵进入极端，另外一种是不追求圣灵进入另外一个极端啊。追求圣灵，我们现在有一些的教会把追求圣灵单纯的变成了追求神迹奇事，追求方言，追求医病，追求赶鬼这些事情。我并不是说一定有问题，我不是说方言有问题，医病有问题，赶鬼有问题。我说的是当我们过分去追求这些神迹奇事的时候，你有没有意识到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最大的问题是我们把信仰变成了一个人本主义的信仰，变成了一个以人为中心的信仰。是我想要神迹，是我要疾病得医治，是我也想说方言，我不想让别人看不起我，让我觉得我不属灵，所以最后全部变成了以我为中心。
是为了这些神迹奇事，是为了满足我这个人的需要。可是圣经讲得很清楚，圣灵来最主要的一件事是做什么的？是为耶稣基督做见证的，对不对？圣灵是要把人带到耶稣基督的面前，更深的去认识他，更深的去经历他，让我们跟耶稣基督建立一个真实的亲密的关系，让我们把信心扎根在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的真理当中。但是今天如果我们对圣灵的追求，我们没有来到耶稣基督的面前让我们更认识他，我们片面的去追求神迹，你就发现最后其实全部都是为了满足你我这些人的需要了，以人为中心。所以这就变成了一种极端，圣灵没有把人带到耶稣的面前，带到了我们里面的私欲的里面。我特别不喜欢有一些的教会或者有一些的教导宣告，我宣告我的病一定得医治，你们有没有听过这种教导？基督徒可不可以宣告？当然可以宣告，我宣告耶稣基督是我的主，我宣告我是上帝的儿女，我宣告我已经被耶稣的宝血所洒，我蒙恩得救了，我宣告我是属主的人，魔鬼在我身上没有权柄，我宣告我靠着神的能力，我一定胜过魔鬼黑暗的势力，这些全部都可以宣告。为什么可以宣告？因为这些宣告全部是建立在真理的根基之上。但是我宣告我的病一定得医治是建立在什么上面？建立在我自己的心意里面。圣经从来没有应许我们说我们的病一定得医治，上帝有完全的主权，他可以医治也可以不医治。其实我们凭什么去替圣灵宣告说我一定被圣灵医治？那你我不是成了圣灵了吗？我不是在替神这个做主了吗？就好像你的儿子回来跟你讲说老爸，你给我买一辆法拉利。你说为什么买法拉利？他说因为我已经跟我的朋友们宣告，我告诉他们下个礼拜我要开着法拉利接他们出去旅行，去看伊瓜苏大瀑布，所以为了我要这个宣告，你一定要给我买辆法拉利，要不然我好没面子的。哇，你说你生出这样的儿子来，你生气不生气？你头大不大？今天你看我们很多基督徒真的把我们的信仰变成了一种极度的自我为中心的信仰，而不是以神为中心，以真理为中心。但是反过来说，今天教会里面还有另外的一个极端，就是我们不敢提圣灵，就是我们害怕一讲到圣灵就是灵恩派了，我们就是不依靠圣灵的能力，不去好好的祷告，不去对付自己的生命，不去寻求圣灵的作为，来来回回你就发现在教会里面全是人的工作，全是人的话，人的欲望，人的主见，人开会讨论的结果啊，所有的一切都是人的东西。圣灵是不是真的在我们的教会里面可以自由的运行？我们的主是不是在教会里居首位掌王权呢？这是我们要质疑的一个问题。就是你无论哪一面，你都不要走入极端，你不要过分，这边的过分追求神迹，你也不要过分的拒绝神迹，否认圣灵，不追求圣灵，这两边都会有问题。你往这边走到极端，变成自我为中心；你往这边走到极端，你的生命就越来越干渴。我们就会把信仰变成一堆人的道理、哲学，一堆的理论，全是空头白话。所以圣灵是真实的，我们最应该做的是在真理的根基之上去追求圣灵在我们生命当中所做的那个奇妙的工作。我们对圣灵的追求不要离开真理的根基，不要离开真理的范围，但是我们要努力的去追求圣灵，相信圣灵的作为，我们也愿意用生命去真实的经历圣灵。那我们从这一段的圣经当中我们来看五旬节圣灵降临这件事情，当我们一
看到这件事情的时候，我相信可能很多牧师都很少讲这段圣经，特别是我们福音派的牧师，因为这段圣经太敏感了。敏感就是因为这段圣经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神学的题目，就是方言啊。我们觉得这段圣经的核心就是方言，其实这段圣经的核心真的不是方言。其实你来观察，在这一段的圣经当中，方言起到了一个什么作用？方言是不是好像今天这个时代一定要说方言才证明我得救，我会说方言才证明我是属灵的啊，我会说方言才证明我的灵命不错？完全没有这些含义在里面。在这一段的圣经里面，方言就是一种传福音的工具，上帝就是给了他们一种说其他的不同的语言的一种能力，让他们可以用另外的一种语言去向说这种语言的人传福音做见证，仅此而已。如果他们需要别的这些恩赐能力，圣灵也一定会给他们的。所以它的核心不是方言，而是圣灵的大能，是圣灵的大能高抹了这群门徒，然后赐给了他们恩赐，然后当他们在讲道的时候，圣灵在听到的人心中做了那个感动的工作，为神的道预备好土。结果当耶稣基督复活的道讲出来的时候，那些人的心就蒙恩得救，向神回转啊。这个是这段圣经所讲到的那个核心的真理。那么我们就来看圣灵在这段圣经里面告诉我们，圣灵到底做了哪一些的工作，有哪一些的能力是我们今天应该去寻求的。第一个，圣灵的能力是什么？圣灵改变了门徒的生命。如果你去读四福音书，马太、马可、路加、约翰，你去看四福音书对这些门徒的描写，你可以说基本上就叫做烂泥扶不上墙。你说这些门徒软弱吗？很软弱啊。主耶稣对他们的形容常常是你们这小信的人呐啊。主耶稣都快上十字架了，他们还在那里争大争小，谁要做主左边，谁要做主的右边，他们还在追求这些东西。你去看，耶稣都已经颁布大使命了，你们记得吗？马太福音28章，主耶稣颁布大使命，很多人的注意力都被那个大使命给吸引了。你们没注意到颁布大使命的那个背景是什么？很难想象的，主耶稣都已经颁布大使命了，可是你去读，如果没记错，应该是第17节，是什么人在听？圣经告诉我们说，然而还有人疑惑。你看到了吗？啊，可怕吧？啊，主耶稣都要升天了，都要离开他们了，然后那些人还在疑惑不信，这就是那群门徒，很软弱，很小信，不比我们好，真的。所以我们不需要妄自菲薄，咱们真不比那些门徒差在哪儿。啊，咱们跟他们差的就是圣灵的能力。从人的角度讲，我估计咱们这儿一大半都比那些门徒强，啊，真的是比他们好。那些门徒真的软弱，啊，可是你看，没过多久啊，没过多久五旬节就来了。主耶稣升天以后，真的是没多久五旬节就来了。突然之间，这些门徒变了。他们就好像脱胎换骨，一下子变成了另外的一个人。他们的信心来了，勇气来了，能力来了。3000人、5000人，哗哗哗，大量的人信主受洗，整个的耶路撒冷的教会也建立起来，那个神迹奇事不断的发生。有的时候你真的看着，你去看《使徒行传》当中的这些门徒，跟《四福音书》当中的门徒，有的时候你常常会问一个问题：他们真的是同一群人吗？非常的不一样，当中的区别就是圣灵能够改变一个人的生命。今天当我们在讲神迹的时候，啊，
我这几天常常跟大家讲神迹，我觉得在这个时代当中最大的神迹是什么？人生命的改变。江山易改，本性难移，人改变另外一个人是很困难的，弟兄姊妹。不信你看看你身边的那个人，你老公你老婆几十年了，你唠叨了他几十年，我问你他改了没有？是不是很难改吧？啊！但是圣灵能够真的翻转改变一个人的生命。今天整个的教会，教会不是一栋房子啊，不是一个建筑物啊，教会是一群人，是一群跟随耶稣的人。但是假如这群跟随耶稣的人没有真正的重生，里面没有圣灵，没有生命的翻转改变，我告诉你，教会就会像地狱那么可怕，因为一群罪人会搞出各种各样的事情出来。我们还要伪装自己很属灵，伪装自己很善良，伪装自己很有爱心，但是真实的生命一眼就能看出来，是不是一个真的重生了的生命，真的悔改了的生命，一个真的被圣灵摸着了的生命。今天弟兄姊妹，我说实话，我做牧师这么多年，我也讲了那么多的布道信息，最起码在我看来，带一个人信耶稣不难，真的不难。我讲了好多的布道会，带了很多人信耶稣，要人信耶稣不难，你知道什么难？让这个信了耶稣的人生命改变，生命成长，好难呐、让他嘴上做一个决志祷告不难，让他从心里面向神悔改，让他的生命活出一个新生的样式，很困难。可是难与不难其实都不是出于我们的，那是出于圣灵的工作。圣灵真的能够让一个人脱胎换骨。好像今天你们来看我，你们看我站在这里好像滔滔不绝，口若悬河，你能够想象到20年以前的我，当我还是一个年轻人的时候的那个我是个多么可怕的人吗？我自己现在都觉得像做梦一样，我都很难相信，很难想象当年的那个我怎么会变成今天的这个我的。我从小就那种对金钱的渴慕啊，真的刻在我的基因里面的。因为我家里面几代人呢，我妈妈的爸爸，就是我的外祖父，我的曾外祖父都是做生意的人。我的曾外祖父当年是俄罗斯中华总商会的会长，做油品的生意。我的外祖父当年是大连第一家百货公司的老板，他开的大连的第一家百货公司，绸缎庄，这个针织工厂等等。但是后来这个工厂被日本人炸了，绸缎庄被国民党抢了，然后那个他的百货公司是被他的自己的账房先生卷款10000现大洋跑路了，倒闭了。然后他的万贯家财，他的唐宋元明清的古董字画，到了后来49年之后，你们就知道发生什么事了，被抄家批斗，啥都没有了。但是你知道钱没了，那个基因在我里头啊，哇，我就发现我从小就喜欢赚钱。我小学生的时候啊，我去那个，你知道中国有新华书店啊，我就去那个书店的暑假，就是去，现在叫义工啊，以前也没有义工，就是去帮忙嘛，就是那个书店卖不完的旧书，他们就在门口摆摊，然后呢我们就帮书店卖书，卖一本书收一个钱，哇，好过瘾啊，我跟你说，一手交货一手收钱的感觉好爽啊。我那时候是一个小男孩，读小学的小男孩，我就对自己讲，我将来就要做买卖，一手交钱一手交货，我最喜欢赚钱。到了我后来的时候，年轻的时候，我算命啊，风水啊，气功啊，通灵啊，这些我就不讲了，跟大家都分享过。做了，我做生意也做了好多生意，我是中国最早做珍珠奶茶那一批人中的一个，所以我跟台湾人很有渊源的。谢谢你们让我，
我的第一桶金是要感谢台湾人的，啊，你们发明的珍珠奶茶后来传到广州，我就跑到广州去学那个技术，后来我就到我们北方开店，哇，那个生意好到，我告诉你，我们那个年代买奶茶不是你们现在一杯一杯的买，是一箱一箱的买，拿一个纸箱子一买买一箱，然后公司所有的同事朋友家人大家一人一杯，成箱成箱的买。那个年代我卖珍珠奶茶，啊，我做过服装的代理，我也卖过咖啡机，啊，这个做过各种各样的事情，做酒店管理，真的喜欢赚钱。而且在那种赚钱的过程当中，我真的是体验到那种钱可以把你所有道德的准则全部消磨掉。你为了赚钱，你的道德可以一直退后，一直退后，一直退后，只要能赚到钱，道不道德的不重要。所以为什么说商人叫做唯利是图呢？他就真的是唯利是图，因为他的第一原则是赚钱。你要讲道德去做牧师吗？所以我又不是牧师，我又不信耶稣，那个年代那个时候嘛，对不对？然后个人的私生活，作为一个年轻人，啊，又有点钱，自己又有店，好像样子长得也不错，你就想这样的一个年轻人没得好，天天在外面花天酒地，天天在外面乱搞玩赌钱喝酒，那个泡女孩子，就是搞这些事情，那是年轻时候的我。所以我很多时候我都自己都觉得真的像做梦一样，我怎么成为今天这个人的？我居然能够跟一个女人乖乖的过了这么多年的日子。因为我本来的婚姻观，我从来就不认为一个成功的男人一辈子只要娶一个老婆，一辈子只娶一个老婆的男人是很失败的。男人怎么说你成功啊？钱多女人多，所以我就钱多多益善，女人也是多多益善，这就是我年轻时候的那种败坏的价值观。我从来都没想到我居然会守着一个老婆，爱她爱到现在，忠心的这个死心塌地的来爱她，跟她过日子，一直过到快50岁这个年纪。这个在我20岁的时候是难以想象的，可是我就是这么改变了。这种改变不是一种道德的情操，你知道我们山东人很麻烦，山东是孔孟之乡啊，我们从小就学很多孔孟的道理的，我们都要背的啊，身体发肤受之父母，父母在不远游，仁义礼智信，一套一套的。但是我告诉你啊，这些孔孟的道理没办法真正改变一个人的生命，它遏制不了你心里面的那种欲望情欲，那种罪性。我真正的改变其实是一个奇妙的圣灵之夜，是我自己经历了圣灵。我那个时候在我不是讲过吗，我做生意的时候，我摆风水，我就用风水赚钱，用风水招人气，啊！但是我的父母一为我祷告，我的风水就失灵了，啊！我后来我的那个店的生意呢，就差不多要破产，到了最差最差，已经坚持不下去了。但是我真的很喜欢钱，我不能接受我的钱没有了，可是。我无论怎么样的找和尚开光研究风水，我这个老板脱了衣服卷着袖子下卖场去卖货打折，我用了各种各样人的方法非人的方法都不行。我为啥说我跟耶稣斗法，真的斗不过耶稣。耶稣主耶稣要对付我的时候，我真的没办法，到了最后我的生意就是真的是没办法了。可是我不能够接受我的生意就这样不行，当我走投无路了以后，所以我信耶稣的时候，我的那个动机很不单纯的，其实我里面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动机，就是现在我拜什么神都不灵了，我的风水也失灵了，那么我就只有一条路了，对不对？
我要拜一拜那个叫耶稣的菩萨试试看好不好用，耶稣能不能让我的这个店起死回生。结果怎么想到，我信了耶稣以后生意更差。所以那段时间好挣扎呀，啊，自己不要信，觉得信耶稣不灵啊。所以非常传统的中国人啊，这个真正的中国人，我们的信仰从来不是真不真，从来都是灵不灵啊。台湾人最理解这个啊，真不真不重要，灵不灵才重要。耶稣不灵嘛，救不了我的生意啊，啊，然后父母一定要逼着我，无论怎么样，生意好生意不好，你一定要回教会去做礼拜，你要去崇拜敬拜。每一次真的很软弱很软弱啊，但是一去教会崇拜，你都不记得当时的传道人讲过什么道，都不记得讲了什么道，但是你只要一去到教会，就好像给手机充电一样，就是充上电了，充电的电量刚好够用一个礼拜。到了礼拜六又好软弱，到了礼拜天再去充一次电，刚好够你挨过一个礼拜的，啊，这是那时候的我。所以一直跟神祷告，为什么？为什么生意一直都不好？我都已经信你了，你怎么还不祝福我？然后我在祷告当中，圣灵就感动我的心，让我看到我的软弱。你知道风水这个东西啊，它有很多不同的风水的用品器具。有一些东西呢，你一看那就不是个正经玩意儿啊，什么貔貅啊，独角兽听过吗？一只脚的独角兽啊，三条腿的蛤蟆啊，那个叫做金蟾，这都是招财的啊。什么八卦镜啊，什么啊，这些什么铜钱剑呐，啊，反正你一看呢，就这东西就奇奇怪怪的，这不是个正经的东西，哎，那是风水的东西。但是风水里面还有一些东西是你看不出来的，比如说风水鱼、风水竹，哎，你是这个五行金木水火土属什么的，然后在什么方位放几条鱼，什么颜色都是有讲究的，哎，看起来是养了一缸金鱼，其实那叫风水鱼。那个竹子，我看你们巴拉圭好多，你们那个竹，那个风水竹是吧？台湾人特别喜欢这种植物，台湾人很多也养这种叫风水竹啊，用水生的，这里玩都是土生的啊。其实很多我们中国人都是用水生的，也有也可以放在某一些特定的方位，可以有啊这个风水的作用啊。不要我听完这堂道你们跑去买一盆那个竹子啊，不要乱搞啊，不要乱来啊。我当时当我信耶稣的时候，我说我悔改，我把那些明显的风水的器具用品都给了我父亲，我父亲奉耶稣的名全部砸掉毁掉。但是我的那些不明显的风水竹、风水鱼我没有动，还放在那里。当我在祷告的时候，圣灵光照我，我才看到我心里真实的想法。原来我心里在想什么你知道吗？我心底潜意识里面有一种想法，我现在信了耶稣了，耶稣祝福我，可是我的风水鱼、风水竹也摆在那里啊，它也有作用啊，现在良好加益好，我的生意应该更好。圣灵大大的责备我，这就是典型的拜偶像的心态，是不是？这就叫拜偶像吗？啊，不单单的依靠神，圣灵责备我，我就在神面前悔改。我就让我妹妹，我说你去我店里把我店里的鱼啊、什么竹啊、这些什么东西全部拿回来，我说我不要摆了，我要悔改。然后我妹妹就把那些东西从我店里拿回家，她一进家门我突然就很难受，我就跑到卫生间去呕吐，又吐不出来，很不舒服。然后这个时候我听到心里有一个声音对我说话，你不要怕，这是魔鬼对你最后的攻击，你胜过他，从此以后魔鬼在你生命中再无权柄。我就问我妹妹，你拿的时候有没有奉耶稣的名来做这件事情？我妹妹说我没有。我说我们一家人要祷告了，现在魔鬼在攻击我。然后我们一家人就坐在一起，一家四口，我们就祷告
要赶鬼，要赶那些邪灵走。结果当我一开口祷告的时候，我本来要说我现在奉耶稣的名赶走撒旦，但是我说出来的就变成了我现在奉撒旦的名赶走耶稣。我的头脑那时候一片空白，被鬼附，我被魔鬼控制住了。那个时刻我就奉撒旦的名赶耶稣走，然后我妈妈在旁边不断地纠正儿子，说错了，是奉耶稣的名啊，赶撒旦，不是奉撒旦的名赶耶稣。哦，我妈一看不对劲，出事了。我妈妈立刻说停下来，我们要唱诗歌啊！我们在国内家庭教会，我们都相信这个祷告是兵器，赞美胜仇敌，我们要赞美唱临战的诗歌。然后我们就本来我们用的是小诗歌本，就放在桌子上，然后拿一个大诗歌本要让我读，我也不会唱，刚刚信主没有多久不会唱，妈妈就让我读。当我在读的时候，我的眼睛的余光，我就看到我放在桌子上的那个本小诗歌本真的是自己在翻动，窗户是关着的，没有风，他自己在那个茶几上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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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像有手指在翻动，然后翻到一个地方就停了，就不动了。我就觉得好奇怪，我拿起来一看，就翻到了一首诗歌。这首诗歌我估计可能你们大部分弟兄姊妹都不会唱，这个是国内的家庭教会当年唱的一首诗歌，叫做《主怀念我》。他在讲什么？他说当我行过荆棘旷野之江啊，当我被那些豺狼魔鬼攻击的时候，你不要忘记了，主怀念我，主怀念我。意思就是说，当你被魔鬼攻击，你落在试探，落在这种黑暗的处境当中的时候，主没有忘记你，主纪念你，主怀念你，你不要忘记了，主是爱你的。就是针对我当时的那种处境，就好像神借着那首诗歌对我说话，我特别的感动，那个眼泪唰就流了出来。然后就在这个时候，我突然听到我心里有一个很有权柄的声音对我说跪下来，然后我就本能的扑通一下就跪到地上。当我一跪到地上，我的口就被打开了，那个祷告就像泉水一样从我嘴里流了出来，我就开始祷告认罪悔改，抓住神的应许，从来没有那样祷告过。在那之前我所有的祷告，我的母亲说那不叫祷告，那叫你在跟神演讲，很骄傲的一个年轻人对着神慷慨激昂地讲自己的一堆道理。可是那一天当我跪下来的时候，我被圣灵充满，我祷告像流水一样顺畅的半个多小时不间断的祷告认罪悔改，抓住神的应许，祷告祷告祷告，全家人都被圣灵充满。我的妹妹说她看到了异象，看到在旷野哥哥跪在旷野，耶稣按手在我头上，我爸爸也看到了有白光出现，一家人感动的都在那里祷告，都在那里流泪呼求神。然后圣灵来他就来了，但是停止也就突然停止了。所以今天我对很多灵派的一些失控的灵恩的作为是非常怀疑的，因为我自己所经历的不是那样的，我自己经历的圣灵的作为是很有规矩的。圣灵感动你，为你赶鬼，带你认罪悔改，所以你肯定是非常感动的，可是时候到了停止，一下子就停止了，所有的人一家人一下子就冷静下来，然后我们才讲哦，刚刚经历了什么，你听到了什么，你看到了什么，你为什么可以这么样去祷告，我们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圣灵那天晚上大大的充满了我们一家人，而且把那个鬼给我赶走，彻底的砍断了我跟魔鬼的那些关联。从第二天开始我的生命就改变了，因为我自己以前是一个过夜生活的人，我一天的时候是从傍晚开始的，晚上是我的生活，这个都是要下半夜睡觉的，我已经好多年都没有看过早晨的太阳是什么样子。
但是我第二天早晨真的五点钟突然就听到一个声音叫我的名字，我吓得一个机灵就坐起来，爸爸妈妈在睡觉，妹妹也在睡觉，没有人叫我，但是我真的听到一个声音叫我的名字，但是已经醒了，睡不着了，抱着自己的圣经上山去读经祷告，从那里开始就开始好好的读经祷告，抓着神的话，而且我从那个时候就发现真的有圣灵的责备。我们现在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常常讲圣灵的责备，老一代的基督徒常常提醒我们圣灵的责备，当我们犯罪的时候，圣灵在我们里面责备我们，要我们悔改。我那时候记得很清楚啊，比如说我对妈妈如果不礼貌啊，讲一些很没有礼貌的话，以前就没有问题啊，但是从那天之后，如果我说了这样不应该讲的话，一转身那个心里就好难过好痛苦，真的圣灵在心里责备你，然后要转过身跟妈妈道歉认罪，圣灵才放过我。我做生意，我后来因为要出国要移民，所以我把我的生意卖掉了，卖给了我的一个朋友。当我们在交接完了以后，我去算账，发现账算错了，我多收了他也没有多少了，多收了他600多块钱。你说如果按照一个做生意的人来讲，他也没有发现，他也没有算出那个账来，那这个钱多收的钱应该怎么样？你自己留下来嘛，对不对？这才叫做唯利是图嘛，这才叫做商人本性嘛。可是那我多收那600多块钱，就真的像烫手的山芋，让我心里极其痛苦。我最后要真的拿着那600多块钱到了人家的家里，跟人家认错，求他原谅我，我无意当中犯错，多收了他的钱，还给人家，一分钱的便宜我也不赚，因为我连一分钱的便宜赚了，我心里都痛苦，都难过，神不放过我。我的生命就是这么改变的，从那以后我的生命就真的是翻天覆地的变化。信了主大概两三个月之后，我就开始布道传福音，我讲的见证教会的教会就把它录成，以前是卡带，你们还记得那种磁带卡带拿去传福音啊。后来没有多久神就呼召我就做播音员在良友电台读神学做牧师，一直走到今天。所以回首看我过去走过这20年的信仰之路，如果没有圣灵在我心里去做那个翻转改变的工作，我绝不会成为今天的这个我。鱼半仙不可能变成鱼牧师的，今天这个世界上的鱼半仙还是鱼半仙，王半仙还是王半仙，黄半仙还是黄半仙，但是他们如果真的有一天能够变成牧师，一定是因为圣灵做了翻转改变的工作，那是出于神的。可是我去经历圣灵的工作，我感谢主他拣选了我，我也感谢我的父母，他们迫切的祷告，他们拼命的去跟神祷告，救了我的命，改变了我的生命。所以弟兄姊妹，你今天不要对你身边的你所爱的人绝望，可能你的老公折磨了你一辈子让你很痛苦，可能你老婆有她的问题，可能你的孩子们哎呀让你压力好大，可能孩子们现在也不信主了，也离开神了。父母的祷告是有权柄的，圣徒的祷告是有权柄的，真的，我们借着祷告去经历圣灵的能力。所以生命的改变一定是出于圣灵的，人信主也是出于圣灵的，圣灵做的另外的一个工作就是让那些人信主。你知道那个时代的人3000-5000人信主不得了啊，弟兄姊妹，不是今天这个时代这么多的人，那个时候有多少人呢？3000-5000人信主，这是根本就是一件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如果没有圣灵的工作，这件事完全不可能发生。
今天你看我们组织一场布道会，我们付了那么大的代价，做了那么多的工作啊，有10个8个人信主，我们已经开心死了，高兴死了啊。那个年代，而且那个年代你发现吗，他们没有话筒的，3000人5000人怎么信得主，怎么听得到啊？所以你就发现什么都可以没有，就是不能没有圣灵。我做牧师做这么多年，我真的经历很多带人信主过程中的那些神迹啊，真的是神救他们，改变他们的生命，真的是像圣经所讲的，若没有圣灵的感动，没有人称耶稣为主的。我有一次经历一件事情啊，这个有一个别的教会的弟兄就把他的朋友一家人带到我们教会，因为他刚好就住在我们教会旁边很近的地方，就带到我们教会来寻求帮助，还是我们的老乡。为什么寻求帮助呢？其实他们的家庭很好，那个先生很聪明，很能干，在他的那个领域当中是一个很出名的专家，所以全世界到处跑，在那个领域当中都要去找他去解决问题，去设立那些什么他的那个行当的东西，所以很成功，也赚很多的钱。他老婆也很会持家，老公赚的钱就投资买房子，所以很好。两个人又一儿一女，多完美啊！老大是儿子，老二是女儿，多好呀！可是他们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他太太认为，像我老公这么优秀的一个人，绝不可能只有我这么一个女人，他肯定在外面有别的女人，有小三，有二奶，而且肯定和外面的女人已经生孩子了。虽然他20年从来没见过那个女人，也从来没见过那个女人的孩子，可她就是坚定地认为一定有，是被我老公藏起来了。她老公给她赌咒发誓，无论说什么她都不信，她就认为有，她认为有，她就跟她老公吵。她老公到后来连正常工作都不能正常工作，要出门出差的时候，她就认为你肯定是去见那个女人了，家里的钱少了一点点或者怎么样不对了，她老公花一点钱，那就是你肯定拿着钱去给你外面那个女人那个孩子了。哇，她老公痛苦到要死，怎么说她都不信。那么怎么办呢？家庭这么痛苦，所以他们就去找风水先生，找风水先生给他们摆风水，摆一个风水局，让他们夫妻可以彼此相爱。在我们那边呢，多伦多那边呢，请一个风水先生出马最少5000块加币，最少。你们这里要多少钱啊？我们那边最少5000块，所以很气人的，你知道吧？他们找一个风水先生，花5000块请人家给他摆一个风水局，后来被人家搞到要死，走投无路，找我去帮他解决问题。我一分钱不收，他会怀疑这个不收钱的行不行啊？然后风水师帮不了他，两个人还要吵。最后找和尚去庙里花好多钱去供那些什么牌位，也不行，再吵。最后打911报警电话，他们两个人一连打了11次报警电话，到最后警察都认得他们夫妻了。那一来又是他们两个啊，警察就跟中国的那个居委会的大妈那样啊，不要吵了，不要吵了，就是这样。结果最后一次，他先生实在气不过，就推了他太太一把。你知道北美是特别保护妇女儿童权益的，就推了那么一把，警察来了以后把他先生抓走带走啊，两个人要分开，要起诉，要上法庭打官司，完全是一塌糊涂，一地鸡毛啊，整个婚姻完全是痛苦不堪。后来真的走投无路了，他有一个朋友说，你就在于牧师跟温牧师的教会的旁边，你最后一条路我带你去找牧师，让牧师帮你们吧。然后就来到我们面前了。我老婆说，老公啊，你帮帮他们吧，真的很可怜。我说我不是不想帮他们，我也压力好大，就是这种说是这里的问题，你知道吗？就这里的问题啊，我说实话是好难搞的。你怎么能够让他
相信那个东西是不存在的，是好困难的啊。这个就好像今天你要让一个人相信上帝不存在是不可能的，除非你真的找不到上帝，找遍宇宙的每一个角落找不到上帝才是他不存在，好困难的一件事。后来我说好吧，试试看。后来有一天我就约了时间跟师母去探访他，我说你真的要我帮助你吗？他说是，是真的走投无路了。我说好，如果你真的要我帮助你，你愿不愿意把你家里所有的风水的东西全部清理干净，你在耶稣面前悔改归向主？他说我愿意。我说好。你知道我当年是玩风水的，我懂啊，所以这个东西嘛，以前犯罪的经历后来也有用的啊，好像那个文士哈、啊，这个拿出新旧的库藏来都有用的。我就知道风水师会在什么地方摆什么东西，什么是风水，什么不是风水。我在他家里大扫除，整整几大包的风水的东西，装满了各种各样风水的东西。后来他自己把什么手上的这些水晶项链，还有脖子上，最后拿出一个玉坠，如果我没记错，他说是风水师让他买的60000加币的一个玉坠挂在脖子上，说都砸了吧。我说真砸？他说真砸。我说好，我奉耶稣的名给他全部砸掉。我后来想啊，假如我心术不正了，我发达了，我这些年砸过的那些价值连城多少万几十万的什么玉啊金啊，什么西藏剪掉那个西藏的唐卡呀，那些泰国带回来的金佛，我不知道砸了多少了。要是我心术不正偷偷的把他们留下来卖掉，发达了啊，那我也完蛋了，被耶和华咒诅，给他全部奉耶稣的名都砸了，都毁了，给他全家做洁净，然后带他信主悔改归向耶稣，带他决志。然后师母就劝勉他好好抓着神，好好读经祷告，你现在只有神这一条路你可以抓住了。结果做完所有的这些事情之后，一个礼拜之后，这个太太突然之间像做了一场梦一样一下醒过来了。她说哎呀，我过去这20年做的是什么事啊？我老公对我这么好，对这个家忠心耿耿，我为什么不相信他，一直在怀疑他，一直在折磨他呢？我到底做的是什么事？他就像做了一场梦一样醒过来了。然后夫妻两个人就和好了，然后他先生就来我家里要谢谢我，然后你想我会放过他吗？就在我家里信主，先生也信主。后来太太就是去年，应该是去年，对，去年的复活节受洗。他受洗的时候在台上做见证，他说神是真的。他说像我这种情况，你就是给我找一个最厉害的心理医生也不会这么快见效的，只有神能救我。现在好好的还在我们教会里乖乖的，孩子们把孩子也带到教会里来，感谢神。所以你看弟兄姊妹，这真的是又大又难的事，这个对我来讲也是又大又难的事，但是当你靠着圣灵去征战的时候就得胜，就把人救回来，就败坏魔鬼的诡计。所以圣灵真的能做到我们人做不了的事情。今天我们一想到这种精神心理的问题，我们一想到哇，心理辅导啊，吃药啊，各种各样好复杂啊！我不是在讲说有心理问题不要看医生不要吃药啊，我不抗拒的啊，我不抗拒的啊，但是你必须承认，我们的神大有能力，他真的医治人的疾病，他真的翻转人的心思意念，他真的让那些远离神的人回转归向神，他真的攻破人心里那个坚固的营垒。所以弟兄姊妹，我们今天要问的一个问题是，我们为什么经历不到圣灵的能力？我到各地去讲道，这个大概是我被人问及的最多的一个问题。最多人问我的问题就是，于牧师，我为什么经历不到神？
我觉得这个才是我们应该去反思去悔改的一件事情。这个时代呢，我们普遍有一种错误的解经，我不知道你们教会是不是这么解经的啊？启示录三章二十节你们怎么解释这段圣经？启示录三章二十节讲到那个老底家教会，不冷不热的老底家教会的时候，就说这个耶稣在门外叩门，听见他声音的就开门，耶稣就进去，你与他，他与你一同坐席。很多的时候我们把这段圣经把它解释成人要打开心门迎接耶稣进到心里面，要就是要人信主的意思啊。其实启示录三章二十节讲的不是一个不信主的人打开心门迎接耶稣进到他心里去，当然你可以这样去讲，但是你应该用约翰福音第一章的经文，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我打开心接待耶稣进来嘛。但启示录三章二十节不是说这个意思，启示录三章二十节说的是什么？说的是基督的教会把基督关在了门外，基督教会里没有基督，好像老婆饼里没有老婆一样，这不是一件很夸张的事情吗？基督被他自己的教会关在门外，他要敲门的，说明他从来都不在教会里面。今天我们很多教会是没有神同在的教会，太多人的意见、人的血气、人的主见、人要做的事情，我们没有好好的谦卑的在神的面前寻求神的心意，寻求圣灵的工作，让上帝在我们的教会中掌权。很多的时候我们真的把教会变得像一个社区中心一样，变成一个海外华人在一起聚会的地方，在一起你爱我我爱你，你帮我我帮你的地方。这个是对的，是好的，是重要的，但是更重要的是有没有基督，有没有圣灵，他真的在我们教会里去做这些奇妙的工作，去使人翻转改变，去使人信主，去使我们经历那我们用自己的能力做不到的事情。我们应该从什么这个核心的问题在哪里？我们怎么为什么经历不到圣灵？我觉得我要特别强调三件事。第一，使我们与神隔绝的永远是我们的罪，而且这个世代更可怕的是我们被媒体洗脑，被世界洗脑，这个世代我们已经不知道何为罪了，我们的良心是很容易被麻痹的。这是一个指鹿为马、颠倒黑白的世界，很多不对的事情今天这个世界都已经对了，很多不应该做的事情这个世界很多人都在去做去追求。而我们每一天当你去看着手机的那些短视频，看着那些的媒体所传递给你的信息的时候，你有没有意识到其实你在不知不觉地被洗脑？你意识到吗？比如说我举最简单的例子，好莱坞的电影，我们都好喜欢看电影，对不对？好，我不是说基督徒不要看电影，我听说几十年前的台湾教会看电影是犯罪，不可以看电影的，我没有那么极端了，看了。但是你有没有看到那个好莱坞电影背后所传递出来的那种价值观呢？你看基本上今天好莱坞的电影都是一个男人看到一个女人，我只要喜欢她我就可以跟她上床，对不对？我哪一天不喜欢他了我就跟他分开，大家觉得很正常，没有问题的。可是这不是基督的价值观，这不是圣经的价值观。今天整个世界你看那些媒体啊，你看那些什么短视频啊，这些都在告诉你怎么去赚钱，你要怎么发财，怎么做生意，怎么赚钱，怎么投资。所以最后你就发现我们其实到底是在侍奉神还是在侍奉马门。所以你知道这个时代的基督徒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对罪不再敏感了，犯罪我们也没有感觉。然后在这些罪里面我要特别强调一样的罪，这个罪叫做骄傲。这个尤其对我们海外的华人来讲，骄傲是一个很大的我们的罪行。
因为你能离开我们的原居地，不管你是台湾是大陆是香港，你能来到海外生活，而且还很成功，还能够在这里成家立业，还在这里有很好的生活，这就证明你要么你很会读书，要么你很能干，要么你很会做生意，最少你的胆子也比别人大。就是我们总有一些让我们值得夸耀的东西，而这些我们值得让我们去夸耀的东西就成了我们的骄傲了。所以我们其实已经习惯了靠自己，不去依靠神。因为我们过去几十年不都在靠自己吗？我们靠自己漂洋过海从台湾来到这里，我们刚来的时候多难呢、来到巴西，来到巴拉圭，来到南美这个地方，我们在这里做这个生意做那个生意，我们打这一份工打那一份工，在这里生孩子给他们找学校，我们养育孩子，我们生病怎么去治病，我们生意出问题怎么解决，我们太多的问题了，可是我们不都一一的解决，一一搞定了吗？所以你知道我们这群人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是我们已经习惯了依靠自己，我们觉得我可以搞定，这就是我们的骄傲。所以你说我们今天这群人呢，我们已经很难去依靠上帝，我们都不知道怎么去依靠上帝，因为我们已经习惯性的依靠自己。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生命的问题。然后还有第三个我要讲的问题，就是理性的问题。今天你看整个西方的世界为什么这么西方的教会越来越衰落，越来越冷淡退后，理性主义的兴起是他们一个很大的问题。理性主义兴起到了一种程度，就是合乎我理性的圣经他相信，不合理性的他拒绝相信。也就是说我用我的理性来切割圣经，切割上帝。信仰必须合乎我的理性，不合我理性的他不承认，他觉得那就是一个神话故事，不可能。弟兄姊妹，你去想一想，圣经里讲的所有的神迹哪一样不超越我们的理性呢？假如什么东西都要靠着我们的理性去面对信仰，那么你信的就不是真正的上帝，你是在信自己。我们每一个人都把上帝关在了我们理性的那个牢笼里面，所以你不要说我们都是信神的，我们都信耶稣的，我敢说我们每一个人信的神都不一样，我们所信的那个神有大有小。有的人理性很强，信心很小，他信的神就很小。有的人的信心很大，超越了他理性的那个束缚，他的神就很大，他对神的经历就多。所以你不要以为我们都是信靠耶和华信靠耶稣，你的耶和华跟我的耶和华大小不一样，你的耶稣跟我的耶稣能力不同，在乎你的理性，在乎你的信心。当我们什么东西都用理性去面对信仰的时候，那你什么神迹都不能相信，圣灵什么作为你都不肯相信，因为最后全部变成了一堆道理。没有信心就没有神迹，没有圣灵的作为。我们要怎么悔改？永远是从祷告开始悔改。因为祷告，很多人你知不知道他为什么不祷告？因为他犯罪，他在罪中，所以他不敢去祷告，他带着罪疚感。一个带着罪疚感的人是不敢也不愿来到神面前祷告的，除非有一天他走投无路了。当他来到神面前祷告的时候，我猜他的第一个祷告是认罪悔改的祷告，他一定要去处理他的罪，否则他没办法向神去求神的恩典。然后祷告也在对付你的骄傲。你想人最大的骄傲是什么？最大的骄傲是你不肯祷告。你不肯祷告的意思就是我可以搞定吗？我不需要神帮助吗？对不对？不祷告就是最大的骄傲。所以当你能够跪在神面前的时候，你其实就在操练一种谦卑的生命。你其实是在跟神说，你是神，我只不过是一个人，
你能做的事我做不到。祷告又好像一个梯子，让你爬上你理性的围墙，看到原来跨过你的理性外面有一个好广阔的上帝的世界。上帝并不仅活在你的理性当中，如果你不祷告，你很难跨越理性对你的束缚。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我敢说这个时代我们所有的人大概都在祷告这件事情上亏欠神，包括我们传道人在内。你看以前的那个时代的传道人，他们说因为我很忙，我太忙了，所以我今天要花3个小时祷告。我们今天是因为我太忙了，所以我只有3分钟可以祷告。这就是不同。我记得我以前教会里的那些老人家，那些长辈常常苦口婆心地对我讲，多祷告多有能力，少祷告少有能力，不祷告没有能力。你们有没有听过那些老一代人是不是常常这么教训我们？今天我们真的很多把这些很美好的属灵传统都给忘掉了。所以我们要在祷告这件事情上悔改，真的是借着祷告去呼求圣灵的工作。圣灵做的事是我们自己做不到的。那今天的这一段圣经呢，虽然我说它的核心不是方言啊，那最后的时候我还是给大家讲一个方言的见证啊，就是我是会方言的啊，但是我的方言呢又很特别。我其实没有说方言的恩赐，但是我有翻方言的恩赐。我是可以翻方言的，但是我翻的是什么方言呢？我翻的是《使徒行传》第2章的方言，也就是一种地上实际有的语言。这种语言叫做广东话，广东话。我怎么拥有了这个恩赐？我当年在读神学的时候，读那个硕士班的时候 MDiv 啊，在读那个神学课程的时候，第一年的时候，我们的老师有一科教我们那个旧约神学与历史。我们那时候神学院的老师全是香港人，但是我们那是一间国语神学院，所以他们都是用国语来教我们。那但是那一年呢，这一位老师啊，叫李思敬博士，你们有没有听过啊？很出名的一位神学教授，我的老师，我很多都是跟他学的，对我帮助很大。其实李老师呢，李教授呢，他是可以讲很好的国语的，虽然他是香港人，但是那一年师母得了癌症，所以他压力很大。他说我要用我最熟悉的语言来教课。那么他最熟悉的语言嘛，那就是他的母语广东话了。我们全班同学里面一共只有2个人是完全听不懂广东话的，一个是我，还有一位是高雄的同学。我们2个人就跟学校抗议啊，抗议也没有用。后来学校就找一个翻译坐在我们2个人后面中间，然后老师在上面用广东话大声讲，翻译就在我们耳边小声翻，但是又有一些神学词又翻不出来，你这个耳朵听广东话，这个耳朵听国语，撞到一起啥也学不到，我好痛苦啊！我就跟神祷告，我说神啊，我求你给我一样恩赐，让我能听懂广东话。我好不容易进的神学院，我来了居然听不懂老师上课，这个我没办法接受。上帝，你一定给我这个恩赐，让我能听懂广东话。拼命的祷告，拼命的抓着神祷告，流泪呼求。那个我现在回忆我当时那个，就好像雅各在亚伯渡口抓着神说，你不给我祝福我就不放你走，拼命的跟神求啊，我就要听懂广东话，我就要这个翻方言的恩赐。祷告了一段时间之后，有一天又来上课，我就看着老师走到台前，他一开口讲广东话，就那一刹那，我就觉得我脑子里面好像有一个塞子被一根手指捅了一下，砰，通了，一下子听懂了。我把他所有的笔记抄了下来，我的香港的同学一看说，哇，你记的笔记比我们还全。我从此以后广东话就没问题了，我就可以做翻译了。我给很多香港牧师都做过翻译的，以前，现在很忙了，我没那么多时间了。但后来我就很后悔，
当时信心太小，只求能听懂广东话，没有求能讲广东话，所以好多年都是谁听谁讲，那会听不会讲。那么我讲广东话，现在我可以讲了啊。卢长老给我的广东话打62.5分，哇，这哇，这个一看就是一个岩石哈，这0.7分都出来，啊，62.7分啊，因为我现在用广东话讲到，因为师母牧养的教会是有国语堂、粤语堂还有英文，所以我要讲完国语再去粤语堂讲道啊，讲的不是特别好，但是还是勉强可以讲。但是你知道我最早学广东话要讲广东话的那个动力是什么？师母是台山人，他的老家是广东台山，在加拿大在北美最早的那些华人是台山人，最早来修铁路啊、做苦力啊、开那个什么洗衣店的都是台山人，现在还在那个市中心还有一条街都是台山人。我师母的姑妈和姑丈就在那里，老台山人，几十年住在多伦多，现在还住在那里啊。师丈已经不在了，那个姑丈不在了啊，姑妈还。你知道当我们两个啪脱的时候，谈恋爱的时候，他带我去见家里的长辈，我一进他家的门，哇，我说不得了了，这两个老人家，他的侄女是传道人，他的侄女婿是传道人，他在他家里搞一个神龛，上面是观音像，下面是祖宗的牌位，他在家里搞这些东西的，哇，我说那我要给这两个老人家传福音。可是你知道自从巴别塔上帝变乱了语言之后啊，哇，一家人都不能沟通，因为师母呢是在山东出生长大的，所以她不会台山话也不会广东话，她跟她自己的姑妈姑丈都没办法沟通，都是用微笑来表达的啊，都是手势的这样子的啊。后来我就想台山话这个学了也没啥用，讲真的，但是在台山话跟国语中间我找一个过渡的语言，哎，我学广东话，我要给两个老人家传福音，我就用我耳朵，因为我会听啊，会听不会讲，我就用我听的那个发音，我在我自己脑子里边去想，然后就模仿那个发音讲出来。我怎么知道广东这个台山人的广东话比我还差？他讲的是台山话，不是广东话。那所以，但是勉强可以沟通。我后来真的是用我那种猴杂的广东话，那么糟糕的广东话，我带了姑丈信主，我带了姑妈信主，那是我学广东话的原动力。我知道今天我也不敢说我有说广东话的恩赐，但我听广东话的确是一个恩赐。但是我说广东话，上帝纪念了我的心，他让我能够用我的那种广东话带人信主，我感谢神了。现在已经有广东的教会请我用广东话讲布道会了，啊，这个应该是前几个月好像，啊，在我们另外的一个城市，我用广东话向一群香港人用广东话啊讲布道会，啊，感谢主。所以其实弟兄姊妹啊，最重要的是什么？不要给自己设限，不要整天对自己说我不行，我不行，我不行。对。我不行是对的，这是谦卑，但是后面还有一半叫做我不行神行，我不能神能。我们很软弱，但是圣灵的能力要帮助我们去做到那些我们凭着自己的能力做不到的事情。我们一起祷告。万军之耶和华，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承认我们这群人真的是软弱，我们的身体软弱，心灵软弱，灵性也软弱，但是主，你是大有能力的神，你是住在我们里面的圣灵，你创天造地，又用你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我们呼求你的名，求圣灵来对付我们的罪性，对付我们的骄傲，你也对付我们的理性，让我们用信心来经历你，用生命来经历你的大能，以至于我们的生命
可以成为你手中那个贵重的合用的荣耀的器皿，让你荣耀的大能借着我们的生命来光照这个世代，来拯救那些失丧的灵魂，来改变许多许多人的生命。但是我们先来求圣灵改变我们自己的生命，让我们成为合你心意的仆人使女。我们恭敬的祷告，奉主耶稣的圣名，阿门。